是啊，就是因为 COVID-19 其实在全球都是一样的，很多人就是现在已经慢慢开始与病毒共存，就是各个国家也渐渐的、逐渐的开放，像台湾也是这样嘛。但是很多人可能会出现一些阳性转为阴性，可是之后他发现不像感冒一样，好像他就完全好了，他还是会有一些持续咳嗽，然后喉咙还是痒痒的，甚至有些人他会觉得，怎么好像头脑顿顿的，没有办法去很清楚的回复的一个状况。那这是一个后遗症的一个效果吗？其实这次我们在观察病人的状况的话，如果小朋友会以发烧为主要的表现，成人的话，大部分我们看到咽喉肿痛、打喷嚏、流鼻水，然后咳嗽有痰或没痰，大部分的咳嗽表现出干咳的状况。那如果他有合并一些细菌性的感染之类的，他可能咳嗽痰还会有一些黄绿色的现象。那当然，经过5天左右的疗程的治疗，其实我们看到大部分的病情，如果在适当的中药治疗下，都会好转。但是他仍旧会可以看到有一些，例如说流鼻水还在，那头晕头痛，觉得整天晕的感觉还会在。那更常见的是，我们看到一些干咳的现象，我们通称为所谓的长新冠。一般观众他如果是阳转阴，他出现了比较长久的一个，譬如说像咳嗽啦，或者咽喉痛，或者是失眠啦这样头痛状况，他还是得持续去找医生来就诊嘛？对，因为症状会不一样。其实这次的疫情中，我们在使用方药的时候，就蛮赞叹我们古人的想法。例如说，我们有一味叫百合固金汤，百合固金汤里面的主方是百合，百合它除了润肺止咳以外，还有一个很大的效果，它是安神。那我们这一次最有趣的是看到，可能90%以上的病人都睡不着觉。对啊，因为晚上咳很难睡，而且刚好咳的时候在半夜，好像凌晨1点啊、2点啊、3点这种时间。我看我们家的那个阿姨也是这样，就是她整晚都咳，然后没办法睡，然后到白天好像又睡不着这样子。对，而且等到事后的时候，每一个人的主诉都是睡不着觉。其实整个我们身体的阴阳平衡完全被打破了。所以这样子的话，等于说，反而是后疫情的这样的症状，我们还要更加持续的关注嘛。因为我感觉上我自己的亲朋好友们啊当中，好像感觉是阳转阴之后就觉得，天下太平，没有什么事，也就不去管它。好像这些症状，好像就觉得说啊，反正它慢慢会好。所以我们其实不应该抱持这样的概念。对，但是我看到好像年轻人在回到原来的状况，好像比较好。但是如果年纪比较大的人，或者部分特异体质的人，我们免疫反应的关系，我们甚至常会看到一些皮肤的状况。其实像这样的后遗症，我们看得非常的多。我觉得如果可以的话，还是找认识的中医师，就您个人的症状做一个适当的调理，是会比较好。所以根据你们的经验啊，这些长新冠的这些患者，他有没有一些先前征兆？譬如说他当时他得 COVID-19 的时候就比较重症，还是说他有没有什么样特质容易有这样的长新冠的症状呢？这一次的新冠肺炎，其实它诱发我们全身的免疫反应，例如说发烧、皮肤痒之类的现象比较多。当然重症的病人，像我昨天有病人跟我求助，他居然咳嗽咳到整个胃痉挛的状况，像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一定要非常的注意。其实这几天我也看到，4月份已经阳性的病人，他们在6月份出来以后，就发现他们又变阳性了。为什么？也许他身体的状况比较差，那抗体没有完全的反应。那我们也少部分看到有病人阳转阴，阴又转阳的现象。其实好了以后，不代表你有几颗星可以免疫了。那还是要谨慎的好好睡觉，好好休息，还是可以继续做几个礼拜的调理。今天要介绍我们哪些穴位可以作为我们平常去做保养用的穴位呢？我们今天介绍4个穴位。首先我们所谓的合谷穴。合谷穴所有的我们头痛啊、支气管发炎啊、咳嗽、喉咙肿痛的话，我们其实大部分都是用合谷穴。那合谷穴的取法，可以把拇指放到食指的下方，我们往前这样一看，找到最高的地方，
压下去以后，轻轻的按揉，大概20下到30下，以刺激到它会稍微酸痛，它有治疗我们呼吸系统的效果，也有头痛的效果。然后接下来要介绍的是一个列缺穴，列缺穴取穴非常有趣。我们先把虎口张开，把虎口张开以后，把左手的食指伸出来，两手交叉搭上我们右手的骨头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食指上面压下来的位置，我们稍微按一下，在我们的桡骨的上面，它有一个凹陷的地方，压下来酸酸的，这就是我们列缺穴，它也是属于我们肺经里面非常重要的穴位。那也同样的，我们可以做20下、30下左右轻微的按摩，有助于我们呼吸道疾病的改善。其实我们后部的话也有一些穴位，像定喘穴啊，如果有一些气喘的现象的话，我们通常也会在脊椎的两旁找到定喘穴。然后几乎大概1半以上的病人，他都会有一些流鼻水的现象。那我们就是在鼻子两翼旁边，大概5分的地方，可以看到一些凹下去的地方，那就是我们的迎香穴，它有助于我们通窍的效果，刺激一下，有助于我们鼻窦的改善。所以流鼻水就是按这两边迎香穴。对，迎香穴。其实我们不管前期后期，脖子开始紧，头开始痛的时候，其实按摩风池穴都可以取得很好的效果。一般来说，我们按揉的部分至少按20-30下，以头不痛为度。那全身酸痛怎么办？好像经常有人这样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之前躺太久还是怎么样，就是他就觉得哪里怪怪的这样。全身酸痛是一个很普遍的状况，因为我们整个身体都发生一些免疫反应，那整个血液循环都会造成一些紊乱，大概过去所有的受伤的地方都会非常的明显。那如果我们有适度的做一些热敷、做一些按摩的动作，都可以缓解我们身体的状况。台湾的卫福部呢的中医团队呢，也有研发了一个防疫茶，就是针对我们这些健康的人都可以喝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说健康人可以喝，那如果有染疫也可以喝吗？如果染疫的人，其实在医师的指示用药下，效果才会比较好。像我们这边防疫茶的话，可能会建议在平常还没染疫的时候，它是非常好补充体力的方式。但是如果染疫、咳嗽、痰黄，而且还发烧的时候，黄芪就不太适合饮用。所以一般来说，防疫茶的话，可能会建议平常可以少量的饮用。但是如果一开始已经有一些状况的时候，还是联络认识的中医，依据您的这个需求的状况，做不同比例的调整。医生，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您刚会说少量的饮用？这是为什么？就是说不建议大家天天饮用，然后经常当水喝吗？是这个概念吗？其实这个茶饮平常健康人喝，但是如果已经染疫的人呢，建议这里面有部分的药材要先把它拿掉。像黄芪来说，它补气效果非常的好，它对于身体虚、老庆瓜、流汗的状况效果非常的好。但是它如果在高烧的状况下，就不建议大量的饮用，因为它可能会让体温更高。像紫苏呢，它有一些解毒免疫的效果，尤其我们这一次的咳嗽，大部分都是干咳，是以形态来表现。那紫苏呢，它就扮演一个很好的效果。那像喉咙痛最需要就是凉凉的东西。那薄荷有镇痛的效果，也有抗病毒、解除花脸炎的效果。更有名的是金银花，它抑菌解毒通经络的效果相当的好。我们看这个金银花，它对于喉咙肿痛效果非常非常的好。那桑叶的话，它是治一个风热感冒的主要用方。那再介绍我们所谓的鱼腥草，尤其是这一次在抗病毒的部分，鱼腥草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味药。还有一个蛮重要的是甘草。甘草对于抗发炎的效果很好。那当然很多人拉肚子，因为新冠肺炎以后，它造成肠胃的状况会拉肚子。那像白扁豆，它在健脾化湿、抑菌解毒的效果就相对来说的好。最后介绍的是我们所谓的桂枝。这一次在治疗方面，我们常用到桂枝的，因为发烧以后身体虚，胃寒会流汗。
觉得有点发抖，我们中医所谓的桂枝汤，它可以发汗通脉，增强气血的循环。那你如果很冷的时候，药里面有一点桂枝的话，喝下去以后，稍微发汗以后，身体感觉就神清气爽，比较不会倦怠。如果观众朋友刚刚觉得那几味药呢准备起来太麻烦呢，现在我们要制作一个比较简单，而且平常也可以真的可以落实饮用的一个防疫茶。医生，今天的这个比较简单的防疫茶呢，它的作用是什么？就是补气，然后预防我们喉咙被入侵，还有抗病毒的效果。哦，3味就可以有这样的效果。对对对。OK， 所以它每一味的作用是什么？黄芪基本上就是一个增强我们免疫力的药物。平常还没有生病的时候做来当茶饮，它非常的有效果。那像茶叶的部分，根据我们台湾在做研究的时候发现，其实台湾的高山茶具有抗病毒的效果。我们都知道，所谓的病毒是从鼻子进来，从咽喉进去。那如果我们在茶饮里面微多加一些像薄荷这样的东西的话，那我们让喉咙凉凉的，也可以防止病毒的入侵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因为譬如说我们泡茶，我们是用热水去冲茶叶倒出来嘛？那因为它又加了黄芪，又加了这个薄荷叶，所以我们是用煮的吗？如果我个人的使用，我可能会黄芪先用煮的。黄芪先用煮的，把药物萃取出来，然后用黄芪的汤再下去泡茶。黄芪的汤泡茶以后，等到最后要喝之前再把薄荷丢进去，因为我们记得我们在煮药的时候，薄荷是后下，会保持它精油的芳香的味道。如果说我们真的很慎重的做法，基本上是这样，效果会最好。它这个有没有限制？比如说小孩子可能微微不适合，还是说老年人或者有慢性病的，有没有这样的一个限制？这一部分的话，茶叶就是不要太晚喝，有些人睡不着觉。这整个疫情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的国家队也研发了所谓的清冠1号这样子的一个中药材。那很多人可能就是阳性的时候，可能去找中医师，可能就是都吃这样子同一个药方。可是有些人他好像会拉肚子，然后有些人反映说，哎，这个药有点苦。那拉肚子是一个正常的现象吗？清冠1号是一个非常好的药。简单来说，它之所以可以大量生产给大家，它就是平常常用到的中药材。例如说像板蓝根，它对于喉咙肿痛的效果非常的良好。那我们做一些细胞实验，也证明它对于病毒有非常良好的效果。但是考量到某些病人的肠胃的状况是不一样的。有些人平常就会便秘，有些人平常就偏向腹泻的体质。那你如果大量的良药吃下去，透过肠胃的吸收，难免会刺激到我们肠胃的蠕动，就会造成腹泻的状况。所以在这个剂量的考量的话，其实应该按每一个人的体质做不同的考量。可是有些人他可能就是跟您问诊一次，您开了这个配方给他，可是他发现拉肚子，他还是要再次的问诊。在这一部分的话，我个人在看诊，除了清冠1号以外，我通常会根据病人跟我讲的倾向，例如说，喉咙痛比较严重，流鼻水比较严重，干咳比较严重，或者他有一些少部分有腹泻，甚至咳嗽咳到有一点出血的体质，我们多多少少会给他些许的中药去做一些校正，因为我们现在大部分都是视讯看诊，视讯看诊我们就会留下一些通联的记录。那病人如果有状况的话，其实我们可以很及时去了解病人的状况，然后去做一些指示用药。所以您是不建议大家就是如果有阳性就自己买这个成方来用吗？对，因为目前的标准来说，就以40公斤为标准。如果小朋友20公斤，那可能就是对半；那10公斤可能吃大人的1/4。我们基本上有这样的标准可以追寻，但是个人的差异还是非常的大。如果可以的话，随时跟医师保持联络，可以做一些很好的指示用药。是，那讲到我们现在的一个就是后疫情时代，所谓的长新冠这样的症状，就是在长新冠这样的症状底下，还是可以吃这个清冠1号嘛？它对一般的这样子的民众来说，它要做一个预防是有效益的嘛？我觉得少量的服用是 OK 的，
但是其实如果你更清楚知道你的症状，比如说清冠1号，其实它对于咽喉发炎的效果是最好的，在这一部分是可以少量的预防但是真的大量的服用就不建议的。为什么？您说它比较冷吗？对，基本上它比较冷，而且我们有一些咳嗽的状况，它比较适合像清燥救会散之类是要修补我们肺部的黏膜用药的话，就不在我们那清冠1号的10味药里面。您还是建议就是找医生就诊，然后就是获得医生的一个处方签再去用药，也不要就是说我们可能就是买了成药，然后减一半，然后自己就是服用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每一味药的剂量、每一味药的功用是有限的，它不见得适合每一个病人，甚至长新冠后续的胸闷啊、心悸之类的状况，它可能都不在我们目前的清冠1号里面。看到新闻有很多的小孩子，比较年纪小的一些小朋友确诊，他的症状表现起来会不会更不容易去治疗他呢？这部分我遇到的年纪小，甚至有3个月、9个月的小朋友，一开始我都会用微量的小剂量的我们清冠1号先让他吃。小朋友这么小也可以吃？对，小剂量的，有一些小朋友甚至把它泡到牛奶里面去，或者奶嘴沾一沾，让他吃一点药粉。这些小朋友他们透过这样的少量的服用的话，其实效果都还蛮不错的。其实中药也可以成功解除发烧，具有一个良好的效果。因为我们看到小朋友就是发烧了，家人很担心，就是退烧药下去，可是隔了几小时又烧上来了，发烧又退下去，又烧上来，那个发烧都是38度到40度的高烧。那我们中药除了一些抗病毒药物的使用以外，像竹叶石膏汤那些比较温和的药，如果可以适量的把它放进去，我们看到小朋友的状况都有很不错的退烧的效果。我碰到一个3岁的小朋友，妈妈非常的焦虑，说要跟我求救。我当下接了电话问他，那给他药的第2天，他发烧退烧，发烧退烧，这样整整3天了。他吃下了一些抗病毒的中药，再加上竹叶石膏汤之类的药，第2天就退了。不过退完以后，小朋友也有一些状况，因为发烧的太多了，他也皮肤产生一些过敏、一些红疹子，然后后来才慢慢的退掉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小朋友也会有所谓的这种长新冠的这些后续的症状吗？还是小朋友就是好了就是好了？小朋友我们目前看到的，好了就好了比较多。那长新冠的状况反而比较散居在年纪比较大的人，或者是少数的年轻人也有这样的现象。所以我们今天讲到这个，就后疫情时代的这个保养，可能就是老年人要特别注意。对，大家好，我是丹妮，感谢你的收看。还希望我们做哪些主题吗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和您分享更多的养生妙招哦。